没有办法不哭的，一定会哭的，哭就让他哭啊，不然你没有办法做事。前四十岁的单亲爸曾伯达为抚养三个年仅一岁五个月的三胞胎，每天跑车十二小时赚钱撑家，但他却发现罹患肝癌。他为三儿坚强抗癌的故事，2016年经苹果暖流披露，感动超过36万位网友热心援助，获读者捐款共430万1469元。苹果基金会开立35张支票，按月兑现协助。只是曾伯达仍难敌癌魔，于3年前病逝。在他离开之后，三胞胎在母亲阿兰婆及哥哥阿元的照顾下健康长大，现读幼稚园中班，模样活泼可爱。啊，我快不行了，这样没关系啦。如果你想要，小孩小，我会帮你养大成人，要做得好了，没关系，你就安心的去了。幸好这个家庭就是有阿嬷在，他愿意照顾这三个孩子，生活在一起，就如同他爸爸在的时候那样。我觉得读者的善款在这里就发挥很大的作用，能去念书，阿嬷也能照顾他们，其实这个是另外一个希望的开始，也就慢慢的长大，可以体会到这个社会也给予他们的爱，这样子才有这么放心的把小孩交给我抚养长大。阿妈，还有个，什么事啊？说的话我们也不会说啊，所以你还是要就是简单讲，谢谢大家，好不好？来啦，乖，过来嘛，走过来就好，走过来就好，不要一直哭，过来，过来。那你一直哭干嘛？走不过来就走，走平常路就好了。